尽在运通。好，欢迎准时收看我们的节目哈。那我讲过股市获利的关键，获利的关键啊，第一筹码，二筹码，三还是筹码，什么意思？股市影响股市涨跌，最重要的关键就是筹码嘛。所以第一筹码，第二筹码，第三筹码。那全国同学，我请问你，你懂筹码吗？我跟你讲，台面上95%以上的节目不懂筹码。不懂筹码会怎样？每天就是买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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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今天不懂筹码，你搞到最后，我告诉你，你就是满手满手满手套牢。为什么？在筹码转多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你的老师天天都买进买进买进，哇，好得意哦。结果一旦筹码转空，你的老师还在买进买进啊，搞不清楚状况，筹码转空，重挫大跌下杀啊！全国同学，像7月份24400。台面上95%以上的节目，天天就告诉你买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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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天天就跟你讲鸿海、技嘉、广达，赶快买，用力买，拼命买，结果筹码转空，崩了5000点，你买什么通通套牢，你是不是满手套牢？啊，你跟着你老师7月份拼命做多，不管你鸿海对不对？你告诉我，200多，今天杀到100多，还在100多，有没有套牢？啊，广达。300杀到200，今天照样套牢啊！技嘉300杀到200，继续套牢，对不对？啊，双红看一看，1000打到400啊，900打到400，你命都没有了，重挫50%，今天涨停你还是惨套啊！啊，对不对？看一下创意，1600直杀800啊，重挫50%，惨套。啊，传产股华晨1000打到500，重挫50%。所以不管你今天跟什么老师，你不懂筹码，7月份台股筹码转空你还搞不清楚，我跟你讲，你的下场就是满手套牢。你现在是不是满手套牢？你摊开你的股票，大跌30%、40%、50%的比比皆是，100万剩50-60万了嘛，对不对？你还搞什么呢？啊，所以张老师跟你讲，你不懂筹码，你的下场很惨，满手套牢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次7月份，不管你跟什么老师，满手多单就是重挫嘛，因为崩了5000点嘛。除非你7月份你有这个缘分，有这个福气，看到张大文节目，当时哎24000是我公开讲哎，全力向下避险放空哎，啊，结果呢放空大赚5000点嘛。好。你7月份没听我的话，满手套牢没关系。8月5号跌了5000点，我是不是来救你？啊，全力放空，先让你大赚5000点。8月5号，我是不是跟全国同学讲？我说你不管手中套牢，不管你套牢鸿海什么是鸿海、技嘉、广达，对不对？套牢什么什么什么双红，对不对？创意，我说我来救你，我怎么救你？我说你把手中套牢的筹码，你给我乖乖的全力、全力、全力转到密旺时，对不对？锁定主流，你才会赚大钱嘛！资金套牢，筹码全部转到密旺时，我带你反败为胜。8月5号密旺时，20几块，对不对？你广达、技嘉200多块，一张可以买10张密旺时，哎，对不对？那你买10张密旺时，密旺时20几块，只要涨到50几块，你是不是等于你的广达、技嘉200多涨到500啊？你赚翻了啊！是不是等于你的鸿海100多涨到300-400，你赚翻了啊？是不是？你懂不懂啊？广达当时200多，你惨赔，我说没关系，你把资金全部给我转到密旺时，对不对？8043当时20几，结果密旺时20几涨到50几，是不是等于你的广达200多涨到500多嘛？那你的广达今天有500吗？哈哈，有400吗？有300吗？还在200嘛，所以你死抱活抱，满手套牢，你不会解套的。那你8月5号你能够听张老师节目，我说我来救你，对不对？你把手中套牢的跟着我们全力转进重压密旺时，结果密旺时是不是20几涨到50几？是不是大涨1倍？是不是等于你的鸿海、技嘉、广达200多涨到500多？你赚翻了嘛？你还在那边抱广达、抱技嘉，今天广达、技嘉有500吗？有400吗？有300吗？
还在200啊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反败为胜，张老师照样救你，没有问题，好不好？那你再错过蜜旺时大涨一倍的，对不对？再错过张老师带你反败为胜，蜜旺时大涨一倍的，来，我说怎么办？我说 FOPLP， 你好好的把握 FOPLP， 这绝对是未来最大最大最大的商机嘛，对不对？谁讲的？不是我讲的，他讲的，台积电董事长魏哲嘉讲的。所以你买股票，你要懂主流是什么嘛？你不是死抱活抱嘛，对不对？你从七月份鸿海、技嘉、广达，你抱到今天，通通套牢，你还在套牢，是不是？那八月份我跟你讲，你转到蜜旺时涨一倍，早就回来了。那你没转到蜜旺时，我跟你讲，你要转到下一波的主流 FOPLP 嘛，对不对？台积电董事长已经宣布了嘛，未来要积极研发 FOPLP， 为什么？要取代 CoWoS 嘛。因为 CoWoS 没有办法量产嘛，那 FOPLP 的，对不对？这个产业的啊道理我也跟你解释了很久嘛，对不对？因为 CoWoS 只能在12寸晶圆，那你12寸晶圆面积有限啊，产量不够啊，所以必须扩充到面板生产晶片嘛，对不对？那面板的面积，你看这个图你就知道了，面板的基板的面积是12寸晶圆的7倍嘛。7倍起跳，哎，量产就解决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 FOPLP 将来必将取代 CoWoS 的供不应求的商机嘛，是不是啊？那 FOPLP 你好好的把握啊！我首先带你锁定的是永光嘛，因为它打入 FOPLP 的关键材料，股价从一字头，跟人家两年大底 FOPLP， 结果呢一口气大涨50%嘛，是不是啊？那你错过蜜旺时涨一倍，错过蜜旺永光大涨50% FOPLP， 对不对？错过蜜旺时大涨一倍，错过蜜永光大涨50%，来，未来谁会大涨？未来谁会大涨？这是重点，你不要满手套牢，不知道怎么处理，你不处理，将来还是套牢了，对不对？你告诉我，你的广达今天是不是还套牢？啊，你七月份300多跌到200多，你不处理，今天你告诉我，广达还在200多吗？有来300吗？有来400吗？有来500吗？你听我的话，转进蜜旺时，2级涨到5级，等于你的广达早就涨到500了嘛。所以你要懂得调整，才能反败为胜。你不懂得调整，死抱活抱，继续套牢，对不对？那我说错过蜜旺时，错过永光大涨一倍，大涨50%，来未来谁？还是 FOPLP， 还是 FOPLP 嘛？三开头嘛？跟你讲，打入 FOPLP 的玻璃基板嘛，对不对？最重要，股价大底完成嘛，从三十多块，结果呢，涨停，24号又涨停，今天呢，再大涨，还创新高，对不对 ？FOPLP 三开头，是不是两只涨停？今天继续大涨创新高，是不是？FOPLP 商机嘛，是不是啊？这绝对是未来两年内最具爆发的主流产业嘛。再来 FOPLP 群创嘛，有没有？跟你讲，跟谁合作？台积电呐、啊，光这三个字就够了嘛。他不是跟阿猫阿狗合作，跟台积电呐、啊。所以他现在很多面板厂，对不对？都卖给台积电，转攻 FOPLP 封装嘛，对不对？他自己也积极的转进 FOPLP 面板封装，所以他第二季已经转亏为盈了，对不对？股价两年的大底，从13块多，跟你讲把握嘛，这就是 FOPLP 的商机嘛，13块多，把握，结果呢，9月16号，你看看，涨停哦，15块多了，对不对？今天早盘呢？16块多了哦，还在创新高哦，是不是啊？哎，一口气也涨了快20%呢，哎，20%也快2只涨停呢，是不是啊？群创也送你快2只涨停板呢，是不是啊？也大涨20%哦 ，FOPLP 哦，大涨20%哦，对不对？再度见证嘛，是不是啊 ？FOPLP 会涨到哪？群创会涨到哪？这未来都是有大行情、大波段行情值得期待的嘛，是不是啊？群创会涨到哪？是不是啊？你看张老师都带你锁定主流嘛，股票不要乱射飞镖嘛。群创会涨到哪？是不是啊？再来，
跟你报告什么？航运涨价商机又来喽，航海王又要来喽，对不对？罢工几率大增哦，你对不对？这野村的报告啊，啊，货柜海运第四季会怎样？要涨价喽，业绩看旺了嘛，是不是？来，所以跟你报告，航运涨价商机，二六开头，股价过去两百多，重挫了八成哦，是不是啊？这几年在六十多块，大底整理完成哦。那最重要的八月的营收暴增110%嘛，那全年 EPS 有机会上看15块哦。哎，股价才60几块，像话吗？啊，你看电子股，对不对 ？EPS 10几块了，那股价早就对不对？好几百了啊，是不是？那乱涨一通了，所以啊，传产股还是有它可爱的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全年获利一个股本以上跑不掉的嘛，那股价才60几块啊，那你告诉我，是不是？我昨天跟你讲，这里绝对有补涨的空间嘛，绝对有补涨的空间嘛，啊，今天呢早盘呢，是不是大涨，再创新高，从昨天到今天，哎，也快一只涨停喽，你不要小看哦，是不是？昨天到今天也涨了快10%哦，也快一只涨停喽，啊。70几，何时会看到八字头啊？有没有机会？航运商机，航海王又回来了哦！我跟你讲啊，对不对？它本质很好嘛，公司大赚钱呢、啊，营收暴增呢、啊，然后美东，对不对？马上又要罢工了啊，所以运费会再涨啊，啊，所以股价会涨到哪？7字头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机会8字头啊？好好的把握嘛，我只能跟你讲，补涨的行情是十分的明确的嘛，啊，跟上脚步，航运涨价，是不是？再来，啊，这几天有一个重大的消息，车用 AI 转单哦，什么 AI 转单？美国已经全面禁用中国的，不论是软硬体，进入所谓的联网市场，联网汽车市场，来，对不对？这两天的消息哦。美国下重手咯，连通用连福特通通不准出口，美国全面禁止中国的软硬体进入所谓的联网汽车世界，所以网络的对不对 AI 啊，车用的商机，网络的对不对，车用多媒体的啊 AI 晶片商机，机会来咯，台湾的转单机会来咯，对不对？现在美国已经严厉的禁止中国啊，不论是软体硬体，不准进入所谓的联网汽车市场。那这一档 AI 车用商机，就是车用 AI 的多媒体晶片大厂嘛，对不对？那第二季的获利暴增了快要80%哦，对不对？大底完成了啊，要注意哦。像这样的股票，在美国，对不对？这个禁用中国的软硬体。AI 的转单的商机带动之下啊，今天股价强喷哦，还50多块啊，好不好？值得把握，好不好？好好把握。很简单，你错过蜜旺时涨了快一倍，错过永光大涨50%，是不是？未来谁会大涨啊？很简单嘛，你7月份不听张老师的话，你满手去跟你的老师买股票，你满手到今天是不是套牢？你还是套牢嘛？要解决问题。好不好？解决问题，面对问题，未来谁会大涨啊？套牢不要难过，来找张老师。不论是车用 AI 的商机，对不对？航运涨价的商机，甚至 FOPLP 商机，手中套牢的筹码，不要等待，不要犹豫，赶快跟上脚步，来找张老师。张老师带你反败为胜。且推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。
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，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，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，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迟到了。看见行人行进路口，准备穿越道路时，汽机车应暂停，让行人先行通过哦。哦，很慢呢。行人已进入行穿线范围内，汽机车均应立即暂停，让行人先行通过哦。另外，在没有行穿线的路口，不管同向转弯或直行交叉，遇行人过马路，汽机车一样要停让哦。汽机车行经依法可供行人穿越之交叉路口，未暂停让行人先过，最高可处6000元以下罚款。停让一小步，交安一大步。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。好，期货操作我强调，真的不要猜，不要赌，好不好？好好的把握 AI 程式计算筹码嘛。AI 程式最大优点有明确多空讯号、时间价位，不要猜，不要赌，相信 AI 程式，财富自然来。你看看这一次七月份24380跟着 AI 程式全力放空，送你5000点嘛。8月5号杀到19000多点，跟你讲翻多，预告1/2反弹，预告2500点反弹，带你反手全力做多，结果呢送你2900点，哎，这两趟就8000点嘞。8月22、22、25号，我跟你讲，把握放空会再度探底，结果又杀了快2000点，是不是很漂亮？9月11号，20970，跟你讲，把握探底完成，把握翻多，还会再挑战高点。到今天又送你2000多点了嘛？你看看7月份以来，空多4趟，10000多点了嘛？所以不要猜。你看7月11号 AI 程式怎么带你做的？来，全国同学，7月11号 AI 程式时间价位日期24339空。不要猜，不要赌，是不是？7月11号跟着 AI 程式一早24380全力放空，结果一杀5000点呢，赚到翻了嘛！来，8月5号崩盘5000点哦，8月5号跟你讲19600翻多，预告有1/2会有2500点的反弹。来，8月5号怎么操作的？来，8月5号一早，全国同学亲眼见证，9:58。恭贺 AI 程式放空，大跌了快5000点了嘛！今天大跌，把握逢低翻多。来，8月5号为什么翻多？19601，8月5号 AI 程式翻多，完全不要猜，不要赌，结果一弹2900点，2900点空多2趟，送你8000点嘞！啊，你都不敢动吗？要好好的感谢 AI 程式嘛。来，8月20号大涨了快3000点，跟你讲22552再度转空哦。会再度向下探底哦，请你把握再度放空哦。来，8月20号22552，8月20号怎么操作的？8月20号怎么样带你22552放空的？来，证据会说话。8月20号 AI 程式22552，这个叫什么空嘛？所以不要怀疑嘛。所以8月20号一早 AI 程式22552空，所以8月20号一早，全国同学，对吧？恭喜翻多，大涨了2800点。今天22550附近放空。8月20，8:56啊，没有带你放空，打电话进来，是不是？打电话进来，我赔你2000点，好不好？来，最精彩的，9月11号哦，跌了快2000点啊、哦，跟你讲翻多、哦。来，9月11号一早9:42，20970990，赶快翻多。来，9月11号 AI 程式20998翻多嘛。不要猜，不要赌。来，9月19号21666还是多。来，9月24号22194还是多嘛。
对不对？就很简单啊。所以从9月11号2097零翻多，20998翻多，21666还是多，22194还是多，结果你看看今天23078几多少点？2100点呐、啊，啊，2100点呐、啊。所以七月份空多空多四趟，你看看带你赚多少点，送你10000多点嘞，好不好？好，不啰嗦，最精彩的，今天大涨怎么做？来告诉我，今天早盘大涨啊，哇，来到23000多点啊，对不对？来到23078哦，今天要怎么操作啊？来，亲眼见证。今天9月26号一早9:24，啊 ，AI 城市20970翻多，短线波段已经大涨了2000点了吧？没错吧？是不是2000点？短线压力23060、23080附近，跟你讲短空操作哦，逢高短空哦，会压回哦，有没有？一早9:24，全国同学亲眼见证，9:24，23060、080放空，到了10点钟。指数还在23078，哎，都空得到吧？没有问题吧？空完你告诉我，空完你告诉我，跌到22892，空完早盘放空，空完180点啊，又快200点送给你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很开心、很轻松？所以指数操作不要猜、不要赌，跟紧 AI 程式，把 AI 操盘程式带回去，就这么简单，好不好？再来股票操作，股市获利关键，筹码、筹码、筹码。你不懂筹码，你最后满手套牢。你告诉我啊，七月份你的老师带你拼命买股票，你到今天是不是满手套牢？自己看一下，啊，满手套牢嘛，肯定嘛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你跟着 AI 程式，七月份放空大赚5000点，然后8月5号跟你讲重压密望石，重压一档哦，重压一档哦，就密望石20几飙到50几，是不是等于你的鸿海、积佳、广达200涨到500？你告诉我，你的鸿海、积佳、广达今天有500吗？有400吗？有300吗？还在200吗？鸿海还在100吗？是不是？所以要懂得资金要调整，转进主流啊，锁定主流，你才会反败为胜嘛，好不好？那错过密望石的，跟你讲 FOPLP 永光从10几块又大涨50%哦，大涨50%哦，是不是？再来错过密望石永光的 FOPLP 三开头30几块，跟你讲涨停哦，啊，涨停哦，结果呢，哎，又涨停哦，今天呢大涨创新高，是不是？啊 ，FOPLP 商机两只涨停，今天还涨不停创新高嘛，是不是？再来 FOPLP 跟你讲群创哦，跟谁合作啊？台积电哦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台积电 CoWoS 已经供不应求，所以台积电要想办法转进 FOPLP 的先进封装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很多啊面板厂，对不对？这个面板厂，对不对？这个它的刚好可以转进 FOPLP， 所以现在台积电已经跟群创积极的合作在 FOPLP 面板封装这一块，所以群创第二季转亏为盈，所以股价从13块多跟你讲把握嘛，结果呢涨停15.6，给你呢16咯啊，已经涨了快20%嘞，你不要小看哦，也快2只涨停咯，群创会涨到哪？群创会涨到哪？是不是？再来跟你报告，航运涨价商机也要来咯，航海王又来了啊！罢工几率大增哦，第四季业绩看旺哦，对不对？航运涨价啊，26开头，过去股价航海王200多块，你看跌下来啊，这几年都在60多块，60多块打底哦。那八月营收已经暴增了110%，全年 EPS 高达15块嘛，啊，股价才60多块，是不是？小个短话，哈哈，小个短话。是不是本益比才4倍嘛？历史加上啊，昨天跟你讲了，必定向上补涨啊！今天已经怎样大涨喽？啊，喷出7字头喽？是不是？股价从昨天到今天，哎，涨了快10%嘞！昨天到今天就涨了快1只涨停嘞！是不是？航运涨价商机，航运涨价商机会涨到哪？航运涨价商机会涨到哪？是不是？再来跟你报告。车用 AI 的转单商机哦，美国已经下重手了哦，全面禁止，对不对？中国的软硬体进入所谓的联网汽车市场嘛，所以在联网这一块，汽车 AI 多媒体这一块，
是不是啊？所以这家是车用的四开头二结尾的车用 AI 多媒体的 IC 大厂，那第二季的获利，哎，暴增了快80%哦，对不对？股价也在50多块，大底完成，大底完成了哈！今天开始强喷哦，是不是啊？啊，何时要看到六字头啊？甚至七字头，好不好？所以很简单，错过蜜旺时，错过永光大涨一倍，大涨50%，未来谁会大涨？张老师都帮你准备好了嘛？车用 AI 转单商机也好，航运涨价商机会爆发，涨到哪里 ？FOPLP 商机1+3超值方案，赶快反败为胜，跟上脚步，拨电话进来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李美芬了，好很多。松散，我是你老婆。你累了吗？宝利达蛮牛，生动充沛，会抢。宝利达蛮牛，金包银，空流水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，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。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。